如果我们班赢了，你们班就在操场上给我爬两圈，叫三班万岁，敢吗？嘿呦喂，行，那要是我们班赢了，你们三班输了，以后你们见到我们六班的人都给我喊爸爸。哎。是不是很帅？哦，对了，我脸上那些痘痘都给我修掉啊！还有下巴，你下巴再往里收一收。还有腿，你再拉长一点嘛。那地板别修弯了。这才是本来的你。